00后宝妈也是女儿，挑战给全家人做饭加工作加带娃3不误的一天。Call me， 我是 Gangsta。时间过得真快，不知不觉就快过去1年了。今年也是我的本命年蛇年，作为00后的我，也已经是孩子的妈妈。每天给女儿做辅食，却往往忽略了一直在身后默默付出的父母长辈。所以今天我要挑战给全家人做饭，尽尽孝心。先做个辅食，今天给女儿做一个山药蒸排骨，食材搭配山药、排骨蒸烂，用辅食机打碎，再加入胡萝卜，冷水上锅蒸20分钟就可以啦。再切成小块，喷点核桃油，真的太香了。同时给全家人打一个红豆馅的米糊，女儿也可以吃。再蒸上蒸饺、包子、馒头，一人1个鸡蛋，然后我就先吃早餐啦。女人在任何时刻都不能放弃美丽，活到老，画到老，即便是当妈了，也一定要精致快乐。女儿醒了，先换纸尿裤，给女儿弹奶粉啦。给女儿洗脸洗手，给女儿穿衣服，然后带女儿一起出去买菜取快递，然后现在再去超市买一点食材。先拆个快递，有新给女儿买的床护栏，还有给婆婆买的一套护肤品。最主要的是今天的重点菜，我买了麦珍选蒜蓉帝王蟹，是俄罗斯进口帝王蟹，还有巴伦支海的红帝王蟹，搭配了米格脱河，直接加热就可以吃啦。麦德龙牛大骨足足1.5千克，还能涮火锅吃。福运满棚大盆菜就更补了。严选海参，初选鲍鱼，肉质都特别饱满厚实，还有大块花椒。先把麦珍选福运满棚大盆菜自然解冻，过2个小时，把香肠、土豆切好，菜备好，还有葱姜蒜切好分类好，再把昨天提前泡好的桃胶燕窝提前炖上。家人们吃完饭还会有饭后甜点，把鲈鱼去腥腌一下，一会儿蒸个清蒸鲈鱼。解冻好的满珍选福运满棚大盆菜，把汤料倒入锅中，小火烧开，全熟透了就可以倒出食用啦。牛大骨直接加热煮沸就可以了。到我最爱的蒜蓉帝王蟹啦，直接翻入蒸锅，上气后8分钟就可以吃啦。再做个鲈鱼，炒份青菜和土豆丝，把女儿辅食热下。哎，吃饭了，吃饭了，爸爸、妈妈，来，老公，快来哟，吃饭啦！哇塞，老婆，你真的是上得了厅堂，下得了厨房。娶了你，我真的修了几辈子福分。那必须的，爸爸妈妈来了，一块儿尝一下哈。那个帝王蟹好吃得很，你看。着实好吃，你都长到了。好吃，第一次吃了那么好吃的菜。哇，老婆今天做的菜太丰盛了，特别是这个汤锅很入味，鲍鱼也肉质饱满，吃了还想再吃。快吃哦，吃来你们就是那个饭后甜点，椰奶桃胶燕窝。要得，我最喜欢喝了。5239。今天的 vlog 就到这里啦，晚安啦，姐妹们。